锁定台视午间新闻，今年夏天异常炎热，连俄罗斯北极圈都受到了影响。俄罗斯永冻土层逐渐融化，最近甚至发生了爆炸，炸出了一个巨型大洞，它的深度还达到50公尺。这个神秘大洞立刻引发热烈讨论，有传闻说是幽浮来过了吗？还有人怀疑是不是莫斯科当局正在进行核子试爆？到底为什么会出现这么大的神秘大洞？带您快了解。 高空飞过俄罗斯北极圈，俯瞰地面，没想到出现一个深达50公尺的巨型大洞。原来近日在动人带发生爆炸，炸出这个大洞，还引发热烈讨论。有传闻说是幽浮来过，也有人怀疑是莫斯科当局进行核子试爆或飞弹试射。眼看传言满天飞，专家赶紧出面澄清，表示大洞跟外星人没有关系。 образуются газонасыщенные полости, то есть в прямом смысле пустотное пространство, заполненное газом с большим давлением. 专家解释，这是自然爆炸，可能是因为今夏异常炎热，永冻层逐渐融化，沼气陆续释放，引发爆炸。此外，钻探天然气时，天然气管线经过的地方也有导致自然爆炸的风险。专家还说，这次爆炸的威力强，把土壤跟冰块抛到数百公尺外。Объекту в научных реестрах присвоили номер 17. Именно столько их обнаружено, изучено и задокументировано на Ямале с 2014 года. 不过，这已经不是第一次在俄罗斯北极圈发现大洞了。从2014年开始，就陆续出现多个类似的神秘大洞。目前有科学家前往大洞探勘，希望透过更多研究，厘清大洞的庐山真面目。或许未来还能预测大洞的出现。林奕奇编译。